最近呢，我们谈加拿大移民谈的比较多啊。我们今天呢要聊一个最容易移民的国家。我觉得这个国家呢，可能很多人都想象不到，绝大多数人印象当中呢，它就不是一个移民国家。这个国家呢就是日本，日本离中国非常近，从北京坐飞机到东京可能不到2个小时就能到了。在空中的话，也就飞行1个多小时啊，因为起飞半个小时，降落半个小时，它离中国是非常近的。日本是一个老龄化非常严重的国家啊，可能在这个东京、大阪、京都这样的大城市啊，还能看到特别多的年轻人，但是到了其他小一些的城市啊，就能发现年轻人非常少啊，因为年轻人都去了大城市。东京这个首都圈接近4000万人口居住啊，也就是说差不多接近1/3的人口居住在东京周边，这个很好理解，就像我们中国人年轻人喜欢去北上广打拼是一样的啊。那日本同样，大家喜欢去比较大的城市，所以说它的老龄化非常严重，是非常需要年轻人的。你到日本去看一些这个出租车司机，普遍都是在60-70岁左右。但是这个国家在移民政策上非常低调啊，所以说呢，想移民的人啊，往往都不太关注这个国家。日本呢，我前后去过4-5次吧，最长的时候呢，在那儿居住了1个多月，加起来在日本几个城市居住了差不多有2个多月的时间。我对日本的印象一直是非常好的，主要是基于几个原因吧。第一呢，就是干净，可能大阪差一些吧。在东京啊、京都，你就会发现大街上都非常干净。东京是我去过的最干净的城市。第二呢，就是安全。现在很难想象的是啊，在日本很多的地方，你丢钱包是可以找回来的啊，包括丢手机啊，都是可以找回来的。基本上可以做到夜不闭户、路不拾遗吧。你很难想象，日本有很多人是不习惯锁门的。就是大家出门去上班去了，然后呢，这个门也不锁就走了啊，然后这个下了班再回来，他没有锁门的习惯，因为从来不会丢东西啊，这个我觉得在中国是难以想象的。第三呢，就是服务非常好啊，你无论你去商场买东西，还是去餐馆吃饭，或者是这个住酒店，他们的服务我觉得几乎是达到了极致了啊。全球来看，服务业最发达的肯定是日本。第4点呢，就是大家都知道，日本文化受中国文化的影响非常深远啊。有一句话是怎么说的？就是你要想看唐朝就去日本，想去看宋朝就去韩国啊。这句话说的我觉得一点都不夸张啊。日本确实是把我们很多中国的传统文化给传承下来了。由于大家的这个文化背景相同，你在日本我觉得很难找到陌生感吧。它跟你居住在欧美这样的国家感觉是完全不同的。在日本的街头去走一走，你几乎就没有出国的感觉，就好像在中国的某一个城市一样。大街小巷随处可以看到中文，你不懂日语，坐地铁坐公交车你都知道怎么去做，因为站牌啊路牌基本上都是中文的啊。那你去这个餐厅吃饭，那个菜单虽然是日文的，你也基本上都能看懂啊。所以说在文化上居住在日本感觉是很舒适的啊。第5点就是日本人非常平和，在大街上从来没看到过吵架，打架的那就是更是没看过了啊，因为大家都很平和，每个人身上没有多少戾气，你在这样的地方生活的话，会感觉心情非常好。就这么说吧，在日本长期居住生活的话，你可能很少会有生气的机会。第6点就是日本人非常守规矩啊，守秩序。全世界垃圾分类做得最好的肯定就是日本了。说了对日本的一些印象啊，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日本的移民的条件。在移民或者是永居方面，日本是一个比较奇怪的国家啊，就是日本呢，入籍要比拿永居容易。入籍的话，往往在日本居住5年就可以，但是拿永居的话，它需要你在日本居住10年。因为入籍容易，所以说我们就先说入籍吧。入籍日本需要满足6个条件。第一个条件呢，是在日本居住满5年，这5年中工作有3年以上。第2点呢，是
年满20周岁，根据入籍前的母国法律拥有行为能力。这个我想基本上所有的人都符合这个条件啊。第3点呢，就是平素善良。平素善良就是你平时一贯善良，它的界定标准一般来说就是你没有犯罪记录，重大交通违章。一般来说有2分以下的这种交通违章都没有关系啊，比如说你违章停个车呀，被贴罚单，这些都没有任何影响。第4点呢，就是你能够依靠自己配偶或者是其他亲属财产或者技能，能在日本维持生计啊，也就是说在日本你有生活来源，不至于流落街头。我去日本的时候啊，在日本的朋友就告诉我，在日本啊没有乞丐啊，这个国家是没有乞丐的国家，但是呢有流浪汉。日本的社会保障机制还是非常健全的啊，它不会让人沦落为乞丐。但是呢，有很多对现实不满的人啊，往往会成为流浪汉。但是呢，他也只是流浪汉，他从不在街头伸手向大家要钱，这也是很有意思的现象。第5点呢，就是日本和中国一样，也是不承认双重国籍的。如果你要加入日本国籍，你就要放弃之前的国籍。不承认双重国籍的国家还是非常少的啊，中国和日本都是。第6点呢，是根据日本国宪法，你无意也无经验使用暴力手段破坏日本政府或参加相关政治活动的企图，这个我想一般人也都符合条件。大家可以看移民日本的要求啊，其实是非常低的，它无非也就是要求你不违法不犯罪，在日本能养活自己，要遵守当地的法律法规。加入日本国籍后不再持有其他国家的国籍啊，无非也就是这样几点。那相比移民加拿大或者是美国呢，它的条件其实就低很多了啊，不要求你语言达到什么样的标准，魁省移民的话还要求你的法语必须达到 B2 的水平。所以说从包容性上来说的话，恐怕移民日本的这种包容性会更强。所以说呢，我一直告诉很多的朋友，日本才是最容易移民的国家，而且呢，它距离中国又近啊。所以说呢，我就劝拿不到美国、加拿大签证的朋友啊，可以考虑移民日本。刚才我说了，这是入籍日本的条件。接下来我们再说一下永居日本的条件。这个条件呢，只有3条，但是呢，成为永久居民要比入籍难一些。我们看看是哪3个条件啊？第一个呢，就是在日本连续居住10年以上，被认定对日本做出突出贡献的，可以放宽到5年以上。第2点呢，非常简单，拥有能维持独立生计的资产或技能。第3点呢，是申请永住的人符合日本的利益，其实呢，也就是这个遵守当地的法律。符合以上这3点要求呢，就可以申请日本的永久居民。从上面我说的入籍日本，还有申请永久居民的条件来看呢，我觉得看起来相比加拿大和移民美国呢，看起来应该都非常容易。主要原因呢是，第一，它不要求你有很高的资产，你的资产能够维持正常的生计就可以了。啊，你甚至没有资产，你有技能。你的技能能使你在日本维持正常的生计也可以，移民美国或者移民加拿大都不可能有这么低的要求。无论是入籍还是永居啊，都有一个前提条件，就是你需要在日本居住5到10年这样的时间。那需要解决的一个问题呢，就是你怎么能长期在日本居住啊？其实长期在日本居住呢，我觉得无非就是2个方面。第一呢，是你在日本找到工作。第2呢，你在日本经营自己的项目，也就是公司。找工作呢，我觉得对于中国人来说啊，去日本找工作，我觉得还不是特别难吧，因为它确实这个日本这个国家确实需要人力。你拿到日本的旅游签证，到日本的唐人街去晃一圈，你说不定就能找到工作啊。第2种呢，就是在日本经营自己的公司。你在日本经营自己的公司啊，就可以拿一个投资经营签证。投资经营签证呢，听起来像加拿大、美国的投资移民，其实呢，它相比美国、加拿大的投资移民条件就低太多了。
它是这样要求的：首先，你的公司要有自己的住所，也就是固定经营的场所。第二呢，是雇佣2名全职的日本人，或者是500万日元以上的资本金。我们来算一下500万日元的资本金是多少钱啊？我算了一下，500万日元按照今天的汇率呢，大概是327461人民币，不到33万人民币。你的这个公司有了自己的经营住所以后呢，如果你雇佣了2名全职的日本人，那么你就不需要500万日元的资本金了。如果你没雇佣，那么你就可以500万日元以上的资本金就可以了。所以说投资经营签证呢还是非常容易的。在日本呢有一个职业叫行政书士，相当于法律工作者，还不是律师和律师相近是一个就是法律工作者，替你写各种行政文书。所以说你要申请投资经营签证呢，就可以找日本当地的行政书士帮你来准备这些材料住所、雇佣日本人或者是资本金、商业企划书，这些都有了的话，你就可以申请创办公司，只需要15天的时间，你的公司就可以申请下来。然后呢，你就可以向日本的入国管理局来申请投资经营签证，这个呢一般3个月的时间就能下来所以说拿到这个签证，你在日本就可以营业了，同样你就可以在日本长期居住下去了。所以说呢，在我看来对中国人来说日本是全世界移民最容易的国家。日语呢，也是相对中国人来说，也是所有外语当中最好学的一门语言。拿过来一篇日本文章，就算你一句日语都不懂，你也能看个大概意思吧。好了，上面啰嗦了这么多其实就是让大家了解一下，如果你非常想移民，而美国、加拿大签证呢，你又一时拿不到，那你就可以不妨来考虑一下移民中国旁边的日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有用的话，欢迎你给我这个视频点赞，谢谢大家，再见。